上仙台，有人又邀约我啊，喝春风，后面还有一个小护士，海女，而且是美人鱼，她喜欢吃小卷。哇，这个什么东西啊？那边呢？那边呢？哇！嘿嘿嘿，吃哟！哇，很大只哦！啊，开湖了哦！哇，大鬼帅哦，帅！看看上仙台的亲戚有多大只，一起钓鱼，一起打龟。